哎，你不是在里头值班呢吗？你们不是去三亚了吗？去什么三亚呀？隔壁邻居跟我说的。你回家了？啊。那你妈这开婚纱店的，我跟人说我大过年来殡仪馆啊。所以是为了我啊？你黄叔给你做的年夜饭，喏。不要啊？要我们走了。要，我都快饿死了。去哪儿吃啊？这个？上对面吧。来，今天是除夕夜啊，照例呢，每桌送你们一碗肉臊汤圆儿。好嘞。哎呦呵，你这好丰盛啊！坐着一起吃点吧。是啊。哎呀，尝尝呗。这个酒倒是挺香的，嗯。尝。哎，尝点儿。给我说，您辛苦。哎，不辛苦，应该的。好酒。谢谢，新年快乐啊！哎，这兄弟，哎，新年快乐！哎，这大姐，新年快乐啊！好啊。哎，这下不加班了吧？看电视。哦。哎呀，今年这晚会呀，没什么看头。这个晚会呢，年年呢也没看头，但是年年呢还得看啊。是有的看就行了，现在都众口难调，人家弄个晚会也不容易。看我干嘛？难得听你说一句不挑剔的话，不习惯呗。哎，我有个提议啊，咱们呢大过年的一块合个影，照张相怎么样啊？哎呀，大家都来自五湖四海，凑在一起就是缘分嘛啊！来，拿你们相机。好，来吧。在哪儿照啊？那就你们一家的中间啊。哎。这一年呢，甭管的是顺心不顺心，反正总算都是过去了，是不是？咱们大家呢，开开心心的，哎，紧凑一块儿。老板，一碗牛筋面。哎，稍微等一会儿啊。往里。饺子还没吃够啊。我想尝尝你喜欢的味道。哎，紧凑一点啊！紧凑一点，哎，这乐一点，嘿，新年